大家好，我是新华社记者任科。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乌克兰和波兰边境的乌克兰一侧乌格马里夫这个小镇。我们可以看到呢，前面呢就是边境，然后过了这个哨场呢就是波兰。我们可以看到，还是有很多的那个乌克兰人，绝大多数都是妇女和儿童，正在等待着一批一批的入境。然后我们还可以看到，在这边有很多的志愿者以及红十字会等等一些组织或者一些慈善组织，在为这些路人们免费的提供餐饮。